天太冷了，快穿上，穿上就能活过冬天了。妹妹身子弱，穿这件蓬软的。娘去找些木材，你们在家里好好待着。梨儿、松子，起床吃饭了。你怎么穿了你妹的袄子？这袄子穿了会死人的！小梨，哥哥喜欢你这件袄，看着软和，给哥哥换，好不好？原来哥哥和我换袄子，是为了把活着的机会让给我。孩子他爹怨我没能护住家里最后的香火。记住，你这条命是你哥给的，替你哥好好活着。娘不要！你们这些下人给我记住了，我们程家不缺银子，尤其在吃食上更不缺。像这些过夜的剩肉剩菜，你们该丢就丢，别省。是肉，我有肉吃了。快吐掉，这是给狗吃的。娘，我终于见到你了。说什么傻话呢？又做噩梦了吧？娘，这肉不能丢，再过1个月，雪灾就来了，到时大雪封山，3个月处处都是饥荒，就算有银子，也会连米汤都喝不上。小姐这是睡昏头了，这天气怎么会有雪灾？就是，还说大雪封山3个月，莫不是疯了？住口！你们竟敢妄议小姐，是想挨板子吗？我错了，小姐饶命，饶了我吧！对不起，小姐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今天的事若是传出半点风声，奴才什么都没听到。梨儿，你说的话可是真的？娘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那便给你父亲细细说一遍。爹，娘，再过1个月就会发生百年不遇的大雪灾，到时候大雪会下3个月，积雪会有丈余厚，届时疫病横行，饿殍遍野。老爷，你觉得这是真的吗？别担心，我不会嫁给邹玉那个伪君子了。他表面上是清高举人，背地里却养了继子，饥荒时还为了3个饼儿把我卖给人牙子。怎么会？邹家小郎一表人才，刚中了举人，以后说不定会入朝为官，竟然做出这等事。爹，邹家马上就来提亲，而且连聘礼都不带。梨儿莫怕，爹信你。若邹家真来提亲，爹绝不让你受委屈。邹家媒婆来了。竟被你说中了。程夫人，邹家小郎说了，这亲他点头答应。程小姐既然求之不得，聘礼就免了。毕竟以后都是一家人，何必计较这些？这位媒人，劳烦你回去告诉邹玉，这亲我程清离不要。程小姐，你说什么？邹家小郎可是举人老爷，多少姑娘想嫁都嫁不上，你竟然拒婚？举人又如何？不过是个养继子的伪君子，我程清离的眼光还没差到这种地步。你血口喷人！邹小郎岂是你能污蔑的？我女儿说不嫁就不嫁，邹家连聘礼都没有，摆明了看不起我程家。这门亲事作罢，你请便。不识抬举，日后有你们后悔的。来人，送客。你们，
你们这群人真是不识抬举，你们就等着后悔吧。拒婚只是第一步，邹玉，我要让你为前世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程青林，是你先前拿10万两银钱追着我跑，扬言非我不嫁，你如今竟说悔婚就悔婚，还污蔑我养继子，当我邹玉是什么人？我当你是个忘恩负义、贪财好色的伪君子。程家这女儿天天围着邹家小郎转，都快把程家的脸丢光了。各位叔叔婶婶，这邹玉说他家只有一个寡妇娘，求着我帮衬，我出钱出力，没成想他在城南胭脂巷给继子置办宅院，每月偷偷给他送钱送物，这些钱哪一分不是我程家的？还没成亲就用女方的钱养万事，还是个继子啊！这种人渣活该被退婚，哪个好人家会把自己女儿嫁过去？这种人竟然能做举人，真是给举人丢脸。程青林，退婚就退婚，你别后悔。邹玉迟早会考上状元，做大官，到时候定让你付出代价。好你个邹玉，竟敢欺辱我程家女儿！滚！从今往后，你邹家与我程家势不两立。程父，你这是何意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撵出去！你滚！滚！做官，雪灾一来，你能活过去再说吧。爹娘，我们把所有银票都变现，从全城囤货，米面油肉柴火木炭棉花被褥，能卖多少买多少。乡下那个小院可以收拾出来避难。别听你的，立刻让人去办。老板，大米白面有多少要多少。程小姐，你是要包下我整个粮铺啊？老板，我要你这里所有的粮食，价钱好说，只要你尽快送到我家。这样应该就没什么问题了。厨房把这些肉尽快烘干，弄好了放进仓库。差点忘了棉花，娘，我去乡下看看，收集些棉花。好，小心些。有人在吗？快开门！大叔，你家的棉花我全要了，多少钱我都给，现银结账。梨儿，累坏了吧？咱买了这么多东西，应该够我们一家人过个好冬了。娘，还不够。雪灾持续3个月，后面的日子还长，我们必须做好万全准备。再有5天就是雪灾，有些仇也该报了。你带着几个人冒充西域来的商人，过2天去邹家收粮食，出高价，不管他们有多少粮食，全买下来，一粒都别剩。巧儿明白，定不辜负小姐所托，保证把邹家的粮食一扫而空。邹玉，这只是开始，钱是你欠我的，我会一点一点讨回来。梨儿长大了，也成了我们家里的主心骨。小姐，邹家的粮食都到手了，果真？这种人渣敢羞辱我程家，就该尝尝报应。没有我，看你邹家怎么度过这个雪灾。爹，你找几个最好的铁匠，把院子4周都用铁柱上围栏，一定要结实。哥，你安排家丁挖地窖，多挖几个，分开存放粮食、棉花和肉。地窖口要做好伪装。院子里的房屋也要加固，窗户都钉上木板。好，为父马上就让他们开始修整起来。围栏一定要筑得密不透风，不仅要防流民，还要防野兽。
哥，地窖挖好后，在里面铺一层干草防潮，粮食放进去才不会坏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小李，哥，有了这些，我们一家人一定能活过这个冬天。天冷，别冻着了。娘和小弟应该快到了。你去收拾屋子，把火炕全烧起来。你去清点库房，把所有物资登记造册，每日用度按时报备。剩下的人轮班守着院门和围墙，12时辰不许断人。是。娘，累坏了吧？快进来歇歇。吃点心。这一世，就算雪灾来临，我们也会安稳度过。糟了，雪灾提前了，家里没人出门吧？你爹还在城里的大宅安顿剩下的家丁，他不知道雪会提前，这可怎么办？这雪下得这么大，山路肯定被封了。爹他……娘，小黎，别担心，爹福大命大，一定会平安回来。我这就带人去村口等爹。爹，你一定要平安回来，一定要回来。娘，小李，村口的路被雪封了，一直看不到爹，这可怎么办？你爹他不会出事了吧？哥，你带着家丁把院子的大门锁好，加固围栏。我相信爹一定会回来的。好，妹妹你放心，哥就算拼了这条命，也把这家守好。老爷，这遍地是雪，分不清方向，要不在附近找地方歇歇脚，等雪停了再走。都说老马识途，今天就让我的老伙计带我回家。娘子，快开门！这雪下的冷死人了。是爹爹回来了。哎，快喝点姜汤驱驱寒。你一路上也累坏了吧？不累。快进屋吧。爹没事，灵儿你也早点去休息吧。自己家搞得和我们的似的，防贼至于防成这样吗？岂止是防贼，野兽看了都要绕道。乡亲们，没人觉得这天不对吗？是啊，还不到10月就开始下大雪。德海，怎么把宅子搞成这样？是要防啥呀？爹，别去！前世就是大伯带人闯进咱们家抢劫，害得你们活活饿死。你这几个兄弟里，就这个大哥最坏，表面笑嘻嘻，背地里连吃带拿还咒你。他毕竟是我大哥。来人，把老爷绑起来！哎，你们这是做什么？程海勇，你要点脸！借着我家严庄的名头设了多少赌局，输光了就让人来我家要账，现在好意思来咱们家撒野？林氏，你个泼妇，少在里面放屁！当年你嫁成程家，还是我帮着张罗的，
现在发达了就不忍人了。大伯，去年秋收你家分了30担粮，比我家还多，这才3个月，粮就没了，是遭贼了，还是被你换了银子赌钱喝酒了？少废话，快给我开门！快些离开，我家不欢迎你。我的命怎么这么苦啊！弟弟发达了不认亲呀、我在外面挨饿受冻，他却关着门享福啊！老天爷开开眼啊！都是一家人，帮帮你兄弟吧！这鬼天气没粮可活不成啊！是啊，这家大业大的，接济点亲戚算什么？别太不近人情了。这些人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，我今天非出去好好说说他们不可。娘，别急，先让他闹，等他把话说绝，咱们再出去，让所有人都看看，到底是谁不近人情。程老爷，今日就让他把丑态做尽，也好让爹彻底看清，这所谓的至亲，到底值不值得帮。都是一家人，他再不好也是你大伯。雪灾天，总不能真的让他冻死在门外吧？丽儿，要不就给他点粮，让他走吧。爹，不能给，今日给他10顿粮，明日他就会来要20顿，后天全村的人都会来要粮，咱们家的粮撑得住吗？前世就是这样，您心善接济，最后被他们抢光了粮，弟弟还被活活饿死。我知道了。程德海，你个懦夫！大伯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您说我爹忘恩负义，那我倒想问问，去年我娘生病需要100年人参，您躲着我们家，连门都不肯开。那时候您怎么没想过亲情？上个月您在赌场输了5两银子，在酒馆喝得酩酊大醉，您的钱是从哪儿来的？您的30斗粮，怕是被您换了银子自己败光了吧？原来是这样，我说大伯爷怎么没粮了？原来是自己去霍霍了。可不是嘛，他平日里就好吃懒做，赌钱喝酒，家里的媳妇孩子也不管，这能怪谁？小丫头片子，敢污蔑我，我撕烂你的嘴！程海勇，你敢动我女儿一下试试？我林氏可不是好惹的，你自己挥霍粮食，好意思来我家抢，还要污蔑我女儿？好你个程德海，今日你们不帮我，还由着你老婆孩子羞辱我，咱们走着瞧，我就不信你们能风光一辈子！大伯爷，官府近日刚下了令，雪灾期间无故滋扰他人宅顶者，杖责20，流放3000里。您要是想尝尝滋味，尽管继续在这闹，我们奉陪到底。巧儿，现在就去村口找李正，让他来评评理，再不行就报官。是小姐，奴婢这就去。程家果然明事理，换作是我也不会接住这种人。是啊，自作自受，怪不得别人。小姐，大伯爷走了。关门，落2道锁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开门。遵命。别叹气，这种人不值得你心软。今日你帮了他，日后他还会来缠你，咱们家可经不起他这么折腾。可他毕竟是我的血脉至亲，这雪灾天，他真的会饿死冻死吗？他家里还有老婆孩子。爹，我知道您重情，可他们无情。当年您做生意亏本，四处借钱，他有钱去赌，却一分不肯借您，还说您扶不起。去年娘生病，他躲着咱们家，连门都不肯开。这样的人，值得您心软吗？小黎，你睡了吗？小黎，你大伯真有你说的这么恶毒？瞧瞧，这雪灾已经来了，那村民怎么办？他们家里没多少存粮，肯定会饿死冻死。我们程家取之于民，理当分发粮食接济他们。饥荒的时候饿死一大片，那时人饿起来做的事比牲口还不如，哪还会有人性？全是凑热闹趁火打劫的。前一世他们抢空我家的粮还嫌不够，连还在吃奶的弟弟都没放过。爹觉得他们可怜，竟会是这样。今年这场大雪来得又早又急，积雪堵了山外的官道，冰封住了运河。是啊，听说粮价又涨了，
再这么下去，咱老百姓哪还买得起呀？小黎，快来吃哥给你烤的鸡翅，快尝尝好不好吃。这雪下个不停，过几天肯定会埋了我们。这雪再不停，咱哥俩就得轮着扫一夜了。老爷说了，不能让雪埋了房子，轮班也得扫。小姐，村里粮尽，不少人开始吃树皮啃草根。雪灾封门，外粮进不来，这是意料之中的事。告诉家丁，守好大门，谁来都不准开。是，奴婢这就吩咐下去。程老爷开恩，我家小孙子快饿死了。我家粮只够自家过冬，实在无多余接济。他们都快饿死了，不如接济点粮救命。德海，你忘了前世的教训了吗？他们都是乡亲，你太冷血了。爹，前世您开门，他们冲进来抢粮，您为了护粮被他们推倒，头破血流。弟弟就是在这场抢粮中活活冻死的。我的儿，我的小宝，爹对不起你，爹不该开门啊！爹，别再犯错了。乡亲们请回，再拍门别怪我不客气。你，今日我就算遭天谴，也绝不会开门。老爷夫人、小姐、少爷，他们都走了，别放松警惕，雪灾还没过去。是，小姐。丽儿，爹对不起你，刚才不该冲你发脾气。爹，天色不早了，你回房歇着吧。怎么还没完了？小姐，邹公子带着家眷说要见你。他怎么还有脸来？让他进来，我倒要看看他想说什么。是。只要有邹郎在，再大的风雪，妾身也是不怕的。儿子，你不是说程家女孩对你言听计从，怎么这么久也没见她来给咱开门？你们来做什么的？小生是来拜见程伯父的。跟我来吧。伯父，许久未见，在下邹玉，今日带着家母和舍妹前来投奔。程老爷，求求你开开恩，收留我们吧。伯父，在下今日来，除了投奔，还有一事相求。李二妹妹之前许是听到风言风语，误会我和表妹了。你之前那般倒贴我，现在家中落难，只要你拿点银钱，我就原谅你之前辱骂我，咱们还可以马上成亲。李二妹妹不用激动，不如先分点粮食布匹给我们，解解燃眉之急。毕竟马上是一家人了，应该互相帮衬。程老爷，邹玉说的是，之前都是有人想要搅黄咱们两家的婚事，才败坏我们家名声。既然快要成亲，李二小姐的嫁妆那么多，现在分点也没什么。你们邹家要点脸！我们程家已经退婚了，现在跟你没关系，你还好意思开口要？伯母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就算退婚了，我好歹是个举人，日后肯定要做大官。你们如今帮衬一下在下，日后在下发达了，也能帮衬李二妹妹，不是？别装了，你家真的没粮了吗？还是说你的粮都被你卖了？李二妹妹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听不懂。什么卖了？小姐，你来说，前几日是不是有人把家里的粮偷偷运到村外卖给你了？那个人是不是邹玉？回小姐，是。前几日奴婢奉小姐之命去村外收粮，正好碰到邹公子把家里的粮运出来卖，小人就按市价买了下来，一共买了15市粮。邹公子当时还说这些粮是他家多余的，留着也……阿玉，他说的是真的，你把家里的粮卖了，那我们吃什么？你怎么能这么做？程青离，你故意的！你故意让手下买我的粮，又故意拆穿我，你安的什么心？我安的什么心？只是看不惯你这副厚颜无耻的模样。
自己把粮卖了换银子，还养继子，却跑来我们家蹭吃蹭喝，还想要我的嫁妆。邹玉，你要点脸吗？好了，来人，把他们赶出去！我们程家不欢迎这种忘恩负义、厚颜无耻的人渣。程家，你们给我等着！我邹玉发达了，绝不会放过你们的！这一世，我看你怎么活下去！别给我丢人，赶紧走！小姐，这几日罢雪停了，周边几个村子的流民都涌进咱们村，还有不少外地流民，个个面黄肌瘦，眼睛都红了。我看他们那样子，怕是要出事，咱们还是小心为妙。回去把院外的铁栅栏再加固一遍，机关都检查好，随时准备启动。是，奴婢这就去安排。铁栅栏前日刚加固，机关也都调试过，只要有人敢闯，定让他们有来无回。乡亲们，程家这院子一看就囤着满仓的粮食，炭火，他们吃香的喝辣的，却看着我们忍饥挨饿。呸！这家人心真是黑，对你这个大伯兄弟都不管不顾。防得跟铁罩子一样，肯定有好东西。程德海那小子心黑得很，之前我们去讨粮，他不仅不给，还纵容手下打人。我呀呀呀！真是铁石心肠，看着乡亲们在雪地里挣扎。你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有本事就带着我们冲进去，拿到粮食大家分，不然说再多都是废话。兄弟放心，我知道程家的底细，这铁栅栏也就是看着结实，他家里一直有人进出，咱们一起砸，肯定能砸开。只要冲进去，粮食是大家的，我只要一口饭吃。使劲砸，砸开栅栏，里面的粮食就都是咱们的。今天一定要让程家付出代价！程家不仁，别怪我们不义，今日定要抢光你们的粮！饿死也是死，抢粮也是死，不如拼一把，说不定能活下来。这个程海勇真是无可救药，为了抢粮食，要拉着这么多人垫背，简直是畜生！这种人早就该死了。有用有用，再加把劲儿！离儿，别跟他们耗着，直接动手吧，省得心烦。小姐，院外的铁栅栏撑不了多久，这么多人再砸下去，怕是真要都被砸开了。您下令吧，奴婢这就启动机关。程海勇，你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赌光了钱养不活自己，竟然煽动外人来抢我家的粮，你安的什么心？程经理，你少在里面装清高，程家的粮本就该分出来，今日我们定要冲进去抢光你家的粮。各位流民兄弟，你们别被这个人骗了，他根本不想让你们分粮，他是想利用你们，他就躲在后面捡便宜。程海勇家里还有藏粮，就藏在村西的破窑里，足足10甚。他骗你们说没粮，就是想让你们替他卖命，他好坐收渔利。管他的，看着就虚得很，肯定抢不过咱们。别听他的，我家根本没有藏粮，破窑里什么都没有。他是想挑拨我们的关系。老子们从外地逃过来，吃尽了苦头，你要是敢利用我们，有你的好果子吃！要是我们发现村西的破窑里有粮，今日定要扒了你的皮。若是没有，那也是你骗了我们，一样饶不了你。走，回去找他算账。
今日定要让他付出代价！到了现在还敢狡辩，等我兄弟回来，看你还有什么话说！你个挨千刀的！大哥，你饶了我吧，我真不是想要骗你。大家看，破窑里真的有粮，足足10担。这程海勇就是个骗子，他藏着粮，却让我们替他卖命。别打了，我错了，求求你们，放了我，我把粮都给你们啊！善恶终有报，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这就是自食恶果，他死有余辜。走到今日这一步，都是他自己选的，怨不得别人。李儿，接下来该动手了吧？这些人也不是什么好人。有用，再加把劲儿！这些人前世要么参与了抢粮，要么冷眼旁观看着程家落难。今日我要为前世惨死的家人报仇雪恨。巧儿，启动所有剑道，毒箭瞄准铁栅栏外的人，不留活口。这些人今日敢来抢粮，就该有死的觉悟。是，小姐，奴婢遵命。打开了！冲啊！都进去抢粮食！冲进去，马上有吃的了，我们能活下来了！放箭！这一世终于解决了最大的隐患。把尸体拖到村外的乱葬岗，铁栅栏重新加固，地上的死迹清理干净。快点！妹妹真厉害，3下5除2就解决隐患了。离儿，做得好，为咱们程家报仇了。李儿，爹对不起你，前世让你们受了那么多苦，以后爹一定守好咱们的家，再也不让任何人欺负。这也算托了雪灾的福，不然之前咱们一家人多少年没吃过一顿团圆饭了。雪灾一过去，咱们都会好起来的。终于出太阳了，真是老天保佑，让咱家女儿得了这莫大的机遇。这雪灾总算是要过去了，等积雪全化了，就能下地种粮，日子又有盼头了。是啊，终于熬过来了，多亏了离儿提醒，若是没有离儿，咱们家这一次怕是真的撑不过去。小姐，院外的积雪清理的差不多了，村口的路也通了。有几个邻村的村民派人来问能不能换点粮，他们愿意用自家的东西抵。可以换，但要按市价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，绝不宣账，也绝不白给。告诉他们，想要粮就拿东西来换，我们程家不做慈善。是，小姐，奴婢这就去回话。上一世雪灾结束没多久，我就回来了。后面的事也记不得太多了。万事小心为上，雪灾刚过，正是最乱的时候。爹娘哥哥，咱们一定要小心，人心难测，我一定要提高警惕，守好家人。乡亲们，换粮了，一手交钱，一手交货，绝不赊账。邹玉，怎么是他？这个人渣居然沦落到这步地步了！这不是那个书生邹玉吗？现在沦落到这步田地，真是活该。听说他把卖粮的银子都花在了继子身上，后来那继子见他没银子就跑了，他母亲也被他气死了，现在就剩他一个人，真是自作自受。
小姐在哪儿呢？小姐，那邹家郎君还活着，就是他那继子跑了，亲娘死了。快带我去，我倒要看看他如今是什么样子。自作自受，当初若不是贪心不足，又养继子，也不会落到今日这步田地。这都是他自己选的。程小姐，这邹玉虽然可恨，但也不能就这么看着他死在村口吧？他一个举人，若是死在这儿，怕是会引上麻烦。小姐，这郎中看着不简单，气质不凡，不像是一般的郎中。我知道，雪灾这么严重，他一个外乡人独自来到这里，定不简单。先看看再说。别急，你只是饥寒交迫，气血不足，并无大碍。喝口水缓一缓，我再给你开副药就没事了。这个人渣居然熬过冬天了，必须要找个机会除掉这个隐患。慢点吃，没人敢抢你的东西。饥寒交迫太久，气血耗竭，普通食物不能吃，要先喂血吊命。小姐，这郎中疯了，为了这个人渣放自己的血，咱们快拦住他！寻常郎中怎会有如此魄力？大夫，别救！呼吸平稳，身体不再抽搐。为什么？天子？不对，年纪不对，是王爷或太子。前世皇帝确实派太子亲临救命，只是我还没来得及等到。姑娘倒是细心，这令牌是家传之物，不值什么钱，倒是让姑娘见笑了。伴君如伴虎，拆穿反倒麻烦，不如先不点破。先生说笑了，家传之物自然要妥善收好。先生为救人不惜割血，令人敬佩。我家就在附近，不如请先生随我回府吃顿午饭，再来救治。各位乡亲，麻烦搭把手，把这位公子抬去城府，事后我家小姐必有重谢。草民程德海携内侍林氏犬子程清兄，恭迎先生大驾。寒舍简陋，若有怠慢，还望先生海涵。程老爷不必多礼，是我贸然叨扰，还望程老爷莫怪。如今这位公子急需救治，不如先带我们去偏房，也好煎药医治。先生说的是。巧儿，快带先生去西面的偏房，那里安静整洁，适合养伤。再让厨房立刻煎补气血的汤药，准备饭菜，务必精致。是老爷。程姑娘，如今这位公子已无大碍，只是还需好好调养。我先为他施针，疏通气血。麻烦姑娘让人去煎药，药方我写在纸上，按方抓药即可。先生放心，我这就让巧儿去抓药煎药，定按药方来，不会有半分差错。巧儿，这药方上的药材不管多珍贵，都要立刻去抓。煎药要守在旁边，一步都不能离开，万万不可出半分差错。记住了吗？小姐放心，奴婢记住了，这就去办。诸位不必多礼，坐下吧。程府的饭菜虽简单，却味道鲜美，比山珍海味更有滋味。先生喜欢就好。程老爷，我打算在你府上暂住几日，一来为这位公子调养身体，二来也想看看村里的情况，不知程老爷是否方便？先生能屈尊暂住寒舍，是草民的荣幸。你醒了，气血虽弱，但已无大碍，先喝碗米粥垫垫肚子。灵儿妹妹，我错了，我知道错了。娘子，你救救我！
只要你能收留我，给口吃的。是谁说以后要我成家好看的？娘子定是记错了，这话是狗说的，不是我。这就是娘子找来救我的大夫吧？娘子果然是福星。再敢乱叫人，我把你丢出去！邹玉，你口口声声知错，可你犯下的过错岂是一句知错能弥补的？雪灾最初，程海勇煽动辽民抢粮，散播程家囤粮的谣言，挑动村民不满。我没有，你别血口喷人。朝廷赈灾队伍向你问路，你为何故意指错方向，让他们绕远路，耽误赈灾，导致村里老人孩子冻饿致亡？你分明是见没好处，故意刁难。你怎么连这件事也知道？我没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一时记错了路。你这般心肠歹毒之辈，怎配谈知错？邹玉，3年前科举，你花50两银子贿赂考官小厮，偷了考题，夹在小抄才中的秀才，此事你可敢承认？不可能，怎么会？你怎么能查到这些？此事当是在勾结考官蒙混过去。邹玉，程姑娘说你科举作弊，可有此事？枉你身为读书人，饱读诗书，却毫无礼义廉耻，勾结恶徒，刁难赈灾，科举作弊，桩桩件件皆是大罪，你可知罪？我认罪，求公子饶命，求程姑娘饶命！我招，我全招！我帮程海勇散播谣言换粮食，故意给赈灾队伍指错路，科举也是花钱贿赂作弊的，我知罪了，求公子饶命，程姑娘饶命！我愿意交出所有东西，只求饶我一命！一句知错，就想饶你性命？来人！将邹玉绑起来，关入柴房，严加看守。等我处理完赈灾事宜，押往县衙定罪。殿下，不必拘礼，叫我公子便是。如今邹玉已被拿下，周边各村赈灾事宜还未处理完，我需暂住几日，商议赈灾对策。公子所言极是，周边村子暴雪封路，马车进不去，赈灾粮难运，村民只能吃树皮草根度日。公子，爹，依我之见，马车无法通行，便组织村民组成运粮队，再在各村设赈灾点，让村民就近领粮。程姑娘所言甚是，这办法可行，既能组织人手运粮，也可以公代赈，挣口饭吃，一举两得。还请程老爷帮忙召集村民，组成运粮队，设立赈灾点，还需麻烦程姑娘帮忙打理。程姑娘心思缜密，明辨是非，定能将赈灾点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公子放心，民女定不辱使命，确保每一粒粮食都送到村民手中。多谢程家孝助，赈灾事宜定能顺利完成。是，殿下。巧儿，你过来。今日太子救邹玉的事，你看得最清楚。细细说来，当时究竟是何情况？老爷，今日邹玉奄奄一息吐血，公子说普通汤药来不及，只能用鲜血补，便划破掌心割血喂他，流了好多血，却半点不在意，只一心救人。巧儿，你说的是真的？回老爷，奴婢所言句句属实。殿下仁心爱民，公正不阿，实乃天下百姓之福啊！是。夫人，太子殿下仁心爱民，公正不阿，为了救邹玉，不惜放血相赠，为了赈灾事宜不辞劳苦。如今微服私访来到这儿，我们能帮就帮。老爷，我同意。我们程家虽不是大富大贵，却也囤了不少粮食，如今正应该支援赈灾，救百姓于水火。况且太子殿下如今在咱们府上暂住，我们拿出粮食支援赈灾，也是向太子殿下表忠心，让太子殿下知道我们程家是心怀大义，愿意为百姓出力的人家。夫人所言极是，我也是这般想的。这些粮食虽是我们为了度过雪灾囤积的，但如今太子殿下赈灾需要，若是百姓们忍饥挨饿，我们岂能独善其身？能为百姓尽一份力，支持太子殿下的赈灾事宜，比什么都重要。哦，离儿，你也有此意？是啊，爹。太子殿下仁心爱民，为了赈灾不辞辛劳。如今殿下有难，我们自然要鼎力相助。况且这些粮食放在地窖中，只是为了自家过冬，但若拿出来支援赈灾，能救无数百姓的性命，这才是真正的物尽其用。离儿说得对，不愧是我的女儿，心思缜密，深明大义。我们一家人都意见一致，那此事就这么定了。如今正是用人之际，我们拿出粮食支援赈灾，既能解太子殿下的燃眉之急，也能让太子殿下看到我们程家的诚意和大义，对我们程家来说也是一件好事。所言甚是，巧儿。
老爷，你立刻安排人去地窖，帮助少爷将地窖中所有的粮食都搬出来，交给太子殿下支援赈灾。是老爷，奴婢这就去办。少爷，老爷吩咐要搬走粮食，让奴婢跟着您准备赈灾。好，我城府天灾当前，也不是独善其身之人。哥，我也来搭把手，咱们一起统计。巧儿，让大家轻拿轻放，别把粮食撒了，将所有的粮食都搬出去，分类摆放，登记造册，每一粒粮食都要记清楚，不能有半分差错。是小姐。这些粮食如今拿出来支援赈灾，也能救无数百姓的性命。是啊，也不枉咱们家花费那么多心血。老爷，地窖中的粮食已全部搬完，登记造册完毕，共计小米20吨，大米15吨，白面10吨，玉米30吨，红薯、土豆各50吨，还有不少杂粮，数量皆已记录在账。好，做得好，孩子们辛苦了。这些粮食能救不少百姓的性命了，太子殿下见了定会十分高兴。爹娘，如今粮食已全部搬出来，不如我们现在就去告诉太子殿下，让太子殿下安排人将粮食运到各赈灾点分发下去。好，梨儿、松儿，随我一起去。夫人，你留在府上，安排厨房准备热粥，送到赈灾点。公子，草民和家人商议过后，决定将城府地窖中囤积的所有粮食全部拿出来，支援公子赈灾。如今粮食已全部搬出来，登记完毕，就放在府中后院，听候公子调遣。程老爷，你可知你这么做意味着什么？你们将所有粮食都拿出来，自家便没有了余粮。若是雪灾再持续一段时间，你们一家人该如何度日？公子，草民知晓，但周边各村饥荒严重，殿下为赈灾不辞辛劳，微服私访，甚至放血救人，草民深受触动。草民一家尚可免过度日，比起挨饿的百姓，已幸运太多。公子，这是我们一家人的心意，我们愿尽绵薄之力支持殿下赈灾。多谢你们一家人的大义，有你们这样的百姓，何愁灾情不减，何愁天下不兴？公子言重了，这都是草民应该做的。程老爷大义，程家大义，程家真是大善人。大家先将程家的粮食运到其他村子，咱们齐心协力，共度难关。粮食有限，受灾重的村子多分，轻的少分，确保每个村子的百姓都能领到粮。程贵，家中剩3人，太子，分1道粮。多谢。我们前往周边各村查看灾情，设立新的赈灾点。多谢公子，多谢程家大善人，你们救了我们一家人的命啊！多谢公子，多谢程家。各位乡亲，不必多礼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待雪灾过去，大家下地种粮，日子定会越来越好。乡亲们不要见外，大家一起度过雪灾，好好过日子。若不是程家拿出所有粮食，解了燃眉之急，赈灾绝不会如此顺利。程老爷、程夫人、程姑娘，此次赈灾能顺利完成，多亏了你们程家鼎力相助。你们拿出所有粮食赈灾，舍己为人，心怀大义，令人敬佩。公子过奖了，这都是草民一家应该做的，能为赈灾尽一份力，是草民的荣幸。是啊，公子，只要百姓们能过上好日子，我们捐多少都愿意。
多谢公子为程家请封。不必多礼，这都是你们应得的。你们心怀大义，舍己为人，朝廷理应嘉奖。程家成为官家，实至名归。程姑娘不必客气，你心思缜密，明辨是非，做事干练。此次赈灾事宜，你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待程家成为官家，你便是名副其实的官家小姐，日后定有更好的前程。民女多谢公子夸赞，定当再接再厉，不辜负公子的期望。不必多礼，这都是你们应得的。你们心怀大义，舍己为人，朝廷理应嘉奖。程家成为官家，实至名归。民女多谢公子夸赞。程青离，你不用装乖顺，本宫都看见你憋笑的嘴了。回到京城后，本宫定会立刻上奏，为程家请封。谢太子殿下。待我与皇上商议后，再给你们答复。没想到此次雪灾，竟让我们程家遇到太子殿下，还得了殿下为程家请封的许诺。程家的未来终于要光明了。是啊，这都是托了太子殿下的福，也是我们程家积德行善的结果。以后我们也是官家了。离儿，你终于如愿以偿了，以后你就是官家小姐了，日后定能嫁个好人家，有个好前程。离儿成了官家小姐，真是太好了。前世我程家被所有人欺负，家破人亡，今生我终于护着家人避开灾难。小姐，这日子总算熬出来了。雪灾那会儿，谁能想到咱们村能恢复得这么快？如今到处都是绿的，看着心里就敞亮。是啊，熬出来了。本以为还要撑过3年饥荒，没想到这次灾难结束得这么快。多亏了爹娘果断，赶上了太子殿下赈灾，也多亏全村人互帮互助，我们才撑过了那场劫难。程小姐，出来散心呐！多亏了你家当初拿出粮食赈灾，大家才能顺利熬过饥荒。是啊，程小姐，太子陛下还许诺为你家请封，以后你们家就是官家了，真给咱们村争光啊！乡亲们客气了。来，屋里坐，屋里坐。远亲不如近邻，雪灾面前本就该互帮互助。如今日子好了，大家一起好好种地，把日子过红火才是正事。爹，天还不算太暖，不用这么急着收拾农具，仔细累着。不累，如今雪灾过了，饥荒也退了，地里的土都松了，正好收拾收拾，等过几日就能播种了。爹，娘呢？怎么不见她？往日你们不是总黏在一起？你娘啊，这段时日总是这样，要么躲在房间不出来，要么就跑到厨房忙活，连饭都不敢和咱们一起吃。说起来，这雪一化，咱们一家人都没怎么一起待过了。娘，我来看你了。离儿，你怎么来了？娘，我知道你在躲着我，这段时日你总是刻意避开我，连话都不和我说，是不是有什么心事？不妨和女儿说说。离儿，娘对不起你，娘心里羞得慌，没脸见你。娘，你从未对不起我，这些年你和爹含辛茹苦把我们拉扯大，对我百般疼爱，我感激还来不及，何来对不起一说？前世娘用柳絮做了棉袄，让你受了苦，青松为了护你，把自己的棉袄给了你，最后惨死在雪地里，都是娘的错。我知道你对我和哥哥一直没有偏过心，当时你那么做也是为了大局考虑，是想把程家的香火传下去。娘，真的不怪你，前世大雪封门，咱们找到的棉絮本就不多，你能连夜为我做一件袄子，已经是尽了全力。柳絮袄虽不暖和，却藏着你对我的疼爱。你只是一个普通的母亲，不是神仙。至于哥哥的死，从来都不是你的错，是那些流民的错，是那场雪灾的错，是吃人世道的错。你不必把所有罪责都揽在自己身上，这对你太不公平。娘，咱们出去看看，别闷坏了。娘，你还记得吗？哥哥小时候总护着我，好吃的第一个想到我，好玩的也总先让我玩。怎么不记得？你哥从小就懂事，家里穷买不起糖果，他就上山摘野果，每次都挑最大最甜的给你，自己吃小的酸的。那时候我总以为哥哥真吃过了，直到后来看到他偷偷吃酸野果，才知道他一直在骗我。还有一次我被欺负，他哪怕被打得鼻青脸肿，也笑着说没人敢再欺负我了。是啊，
你哥这辈子最疼的就是你这个妹妹。小梨儿，刚在村口看到卖糖葫芦的，给你买的，酸甜的，你最爱吃的。娘，你也吃，甜的，解解闷儿。你这孩子就知道惯着你妹妹。我妹妹，我不宠谁宠？况且咱家小梨儿这么乖，值得宠。夫人、少爷、小姐，太子殿下到了，手里还提着一大包京城的点心，正在门口呢。这些都是京城老字号点心铺做的，想着你们可能没吃过，便特意带了下来，大家尝尝。殿下费心了，还特意从京城带点心来，我没吃过这么精致的东西。程大人、程夫人、程姑娘，别客气。真好吃，比麦芽糖好吃多了。程老爷，如今雪灾已过，各村春耕都已开始，朝廷已下旨对雪灾受灾地区免税3年，还发放了粮种和农具，派了农官来指导耕种，相信用不了多久就能恢复往日的生机，百姓的日子定会越来越红火。多谢朝廷恩典，多谢太子殿下为百姓谋福祉，这可真是解了百姓的燃眉之急，大家定能把日子过起来。这都是朝廷应该做的，身为储君，本就该为百姓谋福祉，让百姓安居乐业。青离，我已向父皇上奏为程家请封的事，父皇听闻程家在雪灾中舍己为人鼎力赈灾的义举，十分欣慰，以下旨册封程老爷为程一郎，正九品，程家为九品官家，不日圣旨便会抵达程家村。多谢太子殿下，多谢皇上恩典。青松兄对青离的宠爱，我早有耳闻，今日见了，才知果然名不虚传。那是自然，我就这一个妹妹，不宠她宠谁？小梨儿，以后有哥在，没人敢欺负你。知道啦，我的好哥哥。自幼见过那么儿人与我诈，也只在这里感到温馨。积善之家必有余庆，这一家人未来一定会永远平安幸福。程姑娘，我一直很好奇，雪灾来临之前，你为何能提前筹备粮食、加固房屋，甚至还修建了铁栅栏和机关，仿佛早已知道雪灾会来临一般。只是黄苗一梦，比其他人多活了一世。今生唯一的心愿，就是护着家人平安幸福，仅此而已。前世的苦，我不想再尝；前世的悲剧，我不想再重演。所以我只能拼尽全力护着家人，远离灾祸。前世的雪灾让我失去了安稳的家，尝尽了世间的苦难。程海勇煽动流民抢粮，邹玉勾结程海勇，故意给赈灾队伍指错路，延误赈灾时机。这些人都是前世害了我们家的仇人，今生我自然不会让他们再有机可乘。程海勇煽动流民，草菅人命，死不足惜。邹玉身为书生，却毫无礼义廉耻，欺瞒朝廷，残害百姓，定要严惩不贷，以儆效尤。为了报仇，不惜以身犯险，这份勇气和智慧实在令人敬佩。苦难没有打垮你，反而让你变得更加坚强，护着家人，守得团圆，你很了不起。殿下过奖了。小姐，不好了，门口挤进来好多人，手上还拿着不少东西。殿下稍等，我去看看情况。这些乡亲们真是太有心了，这都是咱们程家积德行善换来的。雪灾时咱们帮了乡亲们，乡亲们也记着咱们的好。以后咱们成了官家，更要以身作则，护着乡邻，为百姓谋福。草民程德海携内史林氏、犬子程青松接旨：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程德海一家于雪灾之际未雨绸缪，护佑家宅，更舍己为人，鼎力赈灾，救乡邻于水火，大义可嘉。特册封程德海为程一郎，正九品，程家为九品官家，亲赐匾额，义薄云天，以彰其德。望程家恪尽职守，继续护佑乡邻，为朝廷分忧，为百姓谋福。钦此，草民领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程老爷，这义薄云天的匾额是皇上对程家大义的认可，也是程家的荣耀。日后程家定会名传乡里，成为人人敬重的世家，子孙后代也能蒙引受益。这都是托了皇上和殿下的福，更是要靠梨儿。若是没有梨儿，程家也不会有今日的荣耀。梨儿是程家的福星。我的梨儿，
长大了，有本事了，不仅护着家人躲过了灾荒，还为程家谋得官身，娘为你骄傲。妹妹以后是名副其实的官家小姐，日后定能有个好归宿。成为官家后，程家的孩子可入国子监读书，参加科举，求取功名。程家的未来定是繁花似锦。程老爷、程夫人，轻松轻离，从今往后，程家便是官家，日子定会越来越安稳。我会一直照顾着程家，让你们一家人余生皆安，岁岁欢颜。多谢太子殿下。我曾经失去一切，现在我护住了家人。这场连绵的大雪放晴，往后余生，只愿暖阳当空。